早期应该接生婆就只有我妈吧，我妈接生的都很好，所以大家都会叫她。其迄就去接生来吼，通嘛毋是讲实施嘛该啦，毋要讲胎源无脱啦，生源无脱，像啊真危险啊吼，其实有法度吼，同佢救转来。伊嘛知影讲，我大概也是快生的，他会看那个脸哈，他就知道说你的胎期到了这样子，他很厉害。装的也无散步啊，这种所在伊无熟，一个月毋知留一天无了，即个无就是拢由阮妈妈来接生啦，接生了尾啊，就揽迄个往生的，嘛拢又拢伊包办。其实咱现做接生呢，无输办国钱。其主讲，迄满月的时候，注意在家酒来必须。迄人演做丧事的话，家酒无人演需要红包钱。伊迄较有钱呢，伊会包一些咧分阿婆意思的话，阿婆就会留个钱拿去做后事。人要接生，半暝你甲叫，伊就爱到位。你若像讲人往生，嘛是催伊嘛是爱到位，无迄份讲会使袂使啦，无咧禁忌迄个啦。伊就大好人，就大家拢催伊啊。无爱吃啊，无倒会能个念的。因为哦，足可怜，开田、白土地，拢安尼做，到家己手拢变形啊，夹骨仔安尼骨。较早要趁食一碗饭，艰苦吼。辛苦，就家己爱补田，补米就好食。若买无法度买，无钱好趁啊。也规种拢好多人啊，同安尼讲个咩？迄阵啊，阮客人哦，他老去啊。来逐项嘛毋知，好多人甲伊讲，啥物好我都听无。反正阮大家遐就，到伊遐我两讲啊，我就记得。脚头，嘛个也有公啊，也有脚头公、脚头马，像个马个毋是记点，要穷要较来白。讲样要怎讲？讲掠到地头母，掠到地头公，哦，公个是安尼，母个是安尼。都细细落去，16岁就夹个
我发动我同买嘅的，我有想我老公按罗西按桥，还记得向外借，让我婆那边搞好，都才搞没的拍手，也头没，人家搞没的，哎，搞不掉的。我係新竹，我跳班我做工都在新竹。我7年、8年都8年了，到15歲就學做些產地啦、叫我啦、煮飯啦，咁就學，咁就慢慢做。啲人說冇這樣，我咪就也冇做過，牛。我做生意沒先艱苦。8、9歲就產牛皮啊，我叫牛嘢啦，牛蛋啦，叫個裝牛肉啊。我用買呢，我都不看見啊，幾頭個加起嚟，很買嘅，我妹都講買嘅，講嘅安太熱，佢腳本講做咩個，我就同佢買嘅呀，來嘅咧，佢講就乜個人都唔識，有好多年嘅講客，我哋講好多，乜個人都唔知，就我妹。我就細細買嘅嘛嘅，今年還5個妹，6個大，幾個那大人呐，幾個開油啊，16歲買嘅，17歲人結婚18歲就供啦。哎呦！你不要听。会啊。啊。我那鱼没啊？很正啊，你们也要点了。对哦。对哦。你几呢？我也出来了。不得讲，你不先食，你就出来呀。哦，伊讲接生济了。枕头内底还佫有吗？算几十个了哦。幾百個了。
哎呀，当迄足济。拢袂记啊。一暝拢共坐死，我看着了人袂晓，我就会晓，人紧叫，囡仔睡了，喂袂倒来，咱就爱得甲停，停甲提倒来，提倒来还火一淡，咱爱找药来好食，小要用定碟，烧酒甲头落，啉落去就好。食伊火就会止啊，无流血流死哦。你讲这拢较早老大人甲你教。无咱要会晓，老大人有去共接生，伊就学来，就教咱少年的，咱就甲学遐。孩子是骑电动，小的时候打来转钱，电动的电个衣带。时阵热，嘛又不花好。我等下才会30多哩，迄病院总在，每礼拜去谈谈。考，算1考。24、5岁就学啊，24、5岁我就生真几个伊啊，袂惊。阮妈妈会，还有阮这姨婆嘛会，拢会共接生。咱就甲学起来，咱手势好，去共生，逐个就有寸，袂讲去共生死，安尼就好。去到大房录影，要来日，我嘛去。伊那也不到地啊，甲咱叫，咱饭店的就出不了。我甲伊行这行不离谱哦，就要无啥好处啊。等囡仔出世个，拢让人等来。真正像红刚刚的那个。哎呀。停啊！那个茶呢？你要紧去用啊！茶你问阿伯，你家己去找啊啦，搁问阿伯。啊，那有恁教？我小孩子是他接生的，阿妈来就是也是加刀啦，啊甲地下丝，灯仔用地下丝。你病院的就是讲啊，护士啥物安尼，伊拢无管你，甲你要生才有去生产台上面。啊，你迄遮是无，伊嘛是讲啊，你就是伊就讲，互你腹肚疼，伊就甲你安抚啦，无要紧啊，疼你就忍耐啊，就是讲莫讲互你有压力安尼，伊就甲你讲无要紧啦，这是过程的。伊就人叫者，啊，就随走啊，啊，阮就对后壁去啊，啊去啊野火爬，啊，就甲伊做伴去安尼，啊无暗路太远的啊，这有当时啊行半点外钟40分，啊伊嘛是拢爱行，庄的也无散步啊，伊袂讲无爱去。阿嬷接生，阮拢无去外口，有就大甲生，嘛毋捌去检查，拢毋捌。甲旱路尔，无车路嘛无车，庄里嘛连一台车嘛无，拢总无。啊嘛无车路啊，拢爱用行的啊。阮若去本期哦，行到本期哦4点钟，转来4点钟，天拍雨就行，转来到厝嘛天较雨安尼啊，哪有可能去外口生囝？无昨天甲你抱，昨天抱来倒啊。无啦，还惊点等啊咧。我自己来，跟你来。
那时候也没有像现在讲要通通去虎山哭孙啊哈，要孙通通是叫阿嬷去帮他接生，还有的当然会什么懒散，有的是会手脚伸出来，那妈妈当然有办法，给他就是亲好大人小孩，通常没有什么事情的，都平安出来的。我记得，像之前那个有爸，他有我们对面那边的，他要生小孩，痛了3、4天，就是没办法生，结果是说小孩子是死胎，把它拉出来之后已经都有烂掉了啦，可是我妈不怕呢，她说那个是关系到母亲的那个生命哈。我就听我妈常会讲，她说像生小孩啊很危险，她如果说生不出来，她还可以用嘴巴去把它吸那一些脏东西出来这样子。我妈当下要救人，她都会这样子。袂属于外口医生爱钱，你伫遐伊个伫内底病院，伊就爱钱啊，伊无收费啊，拢无啊，佫危险尔，你敢若伊是咪伊安尼就算功德足大啊。都较多人讲，有虎山沟，图书馆学校，也有下午就，也有马个鸡丝头，我看到。阿妈就会叫他们说，出去外面，安全性也比较多，又现在要报出生的，比较不会那么麻烦。尾啊，环境的问题啦。头20几年前啊，卫生局有来讲，叫人嘛袂使了，有来讲，讲叫袂使共接生。基本上30人岁都流传接生咯，咱做到80人。基本上了嘛下巴做到30年无同接生hin。迄阵袂错，4个活的拢嘛真袂错，真个顾笑，啥物我嘛毋知，敢知影讲头摆生袂出来，我去甲生，有顺序，我爸阿爸不话，我毋免，你囡仔当然有顺序，我若足欢喜就好啊，毋免阿爸。过来阮拢总安尼，都有洗好，有顺序就好啊。伊嘛欢喜，咱嘛欢喜。阿嬷，你要甲中公讲啥物话？我嘛袂晓讲啊。会啦。咱就拜拜就好。拜拜啊！这边。阿嬷，迄天上圣庙，咱的妈祖。咱妈祖天上圣庙，迄伫茶楼啊，迄煮茶娘煮咱手起用，迄毋是咱家己遐搞，迄花公花婆煮茶娘，也毋咱的手去来，也无咱的手要来晓，迄嘛是错命底啦。咱的命爱做安尼，做安尼。差不多这样子，这样子。
才好啊，也小慢好。慢了做就成个做饭啊，像啊水，古爱，还点点就买食诶就好了。哦，食苦食甜的，我唔捌苦啊过，你嘛艰苦。做囡仔就寒，无衫好穿，无被好夹，无饭好食。到大汉咱会做，会来做工，做工啊订米啊做通食。细汉就真艰苦的，人也无做就无通食的，枵就互伊枵。枵番薯嘛好，逐项嘛好，白白就食。有半安半枵五，才食遐老。对你老公嘅印象啊？我也无乜印象，啊，看个阿伯也无爱，阿伯啊，老人家。你差几多岁12岁，啊，甲阮老母讲，迄遐歹到袂记，啊，毋你偌水，喙边准了，你偌水，你要记着，迄你嫌无你要记着，好啦，我不中啊。啊，记伊哦，要去佚佗，伊做行，我做行。我妹讲，嗨，我搁按囡仔，搁派包袱啊，啊，你也毋甲斗派，我若吼，甲你派我吼跳死哦！我是安那讲，迄撮个遐歹敢是某？我讲安尼我嘛是，我包袱互你派哦，迄囝仔看着讲，迄无良心哦，迄包袱互伊阿爸派哦，吼，拢莫出门，伊做行，我做行，拢安尼。哦，阮做翁某足艰苦。拢无做少年，人老阿母出来佚佗顶讲话，我拢毋捌。那有伤的才有讲话，迄是阮娘咧讲哦，这遐骨力，你嫁伊袂饿死，毋知影讲嫁伊讲做到要死啊。伊无爱收留我，讲恁爱想办法咯。人远爱开远，爱开田，啊你叫个游阮无爱啊哦，啊伊就无爱啊，咱拢爱开田，爱开远，啊这样对啊。我阿公他们比较晚进到那个村子里面，啊，土地也比较少。因为比较好的，人家已经都拿走了啊。我们最后进去的一定都是，一定是比较不好的、不好耕种的东西啊。龙啊，这我甲阮学做，我做读册转来，册包下落来去捡石头、白土互担，爱担石、担土来吞，阮都拢有做着啊。以前袂使开垦啊，你袂使开垦啊，这偷开垦的啊。阮阿嬷伊口述伊讲吼，这田拍这石头拢袂使有点电话，点电话会叫人看着，伊就甲伊赶，毋互你开垦啊。拢暗时啊，月光有月光的时阵开始直做，做到天光。现在大概10条都用了，来打，还能打安尼。
打落去，含种种该铁锤，按太奇啊，像说讲门目，无法度啊，家都来到了神灯啊，那神灯啊都，看下无面哦，死都太假，都去开田啊。忙喺度做過，都唔會出得，唔會好nghiệp，用喏手片做物件，我攏嘛做過，燒火炭，我少年逐項都做過，要記幫，做無出出啊，較做嘛無錢，較點嘛無錢。伊啊洗真多哦，甲田嘛开忙结好，拢嘛含爱做啊。种属猪的，因为减少嘛，该拢嘛爱啊，减少做下背徛工霜的，拢甲摩擦好在，拢用起来一把用起来。甲生活真艰苦呢。像我们以前去山上采艾叶呀，采艾叶那个从来没有路的，该他妈冇路冇条嘞。下只嘛去白，含几点钟，怎么都不卡，含做个暗呢，嘛迄煮的嘛白按太白，嘛几百件呢煮的，嘛白按布条，嘛冇火嘛个，嘛迄白按转来。那时候我妈妈都还有在帮人家摘那个艾玉，那个树要爬很高的，我妈妈都做男人的工作呢。那个也很危险。你啊饲遐济囡仔，搁帅你迄种啊又无田，无钱，拢无米好食，共借。以前拢迄种高利贷，借1箍，还10几箍、20几箍，还袂了。你啊想，以前一工呐箍啊钱啊呢。阿嬷因以前安尼，伊讲阮阿公毋捌讲，借几百箍。讲还几啊千箍还袂了，硬做做就紧还，做就紧还。用我伊真早啊，伊生意家己啊忙家人，伊生意都做落来死，无嘛甲要歇困。早因嘛去对看看担个食，以前这拢无土。拢全大石，伊安吞到一区菜，遮大区，要互咱去种做啊，放互咱啊。阵这土已经选钙化的啊，咱要甲砍掉换新土，毋甘。这土就是一点种伫遮。中国较早连米盆嘛无。咱以前艰苦啊，人啊摕一斗米啊，一斤米饭啦，欢喜到要死，也是限钱搁一人啊，互咱嘛欢喜到要死。即摆我甲阮囝讲，好业人咱毋免抱伊，艰苦人咱就爱甲看较有了。我二姐也是好像邻居啦，他们家好像也小孩子蛮多，就。分给人家领养，我妈他们就把他带回来养。可是我妈都常讲说，虽然他们不是她生的，但是我们一定要把它当成是跟我们都是一样的，不能把它分成说哦，他是别人生的这样子啊。望有3月都进南下落休的，休落挨都20岁挨人家人啊。可能嘛好啊，那唔好。对伊嘛唔会歹，伊对俺嘛唔会歹啊。挨咱总爱家落甲下苦哦，用来你还有钱好赚嘛？人讲还有输嘞，拄拿业的2000的用不挨，伊亲种爱较无去。当然他都这样子教我们呐、他说没关系，我们大家那么多人，对不对？少吃一口，你看已经可以再救一个人。他没有想到自己
自己的生活已经很困苦了，他不会这样想。还以前阮都有米好食，有米好食，有皮好教，安尼就会使较好。啊，人较艰苦，我也是爱永远咱遐艰苦，啊，像遐艰苦，你来阮遐，我来饭互你食，你做这大，啊，就安尼尔。看阿祖嘿，看阿祖在睡觉。我3岁我妈妈就没有了，她就走掉了。伊讲看到我细汉，讲问伊大儿子讲，阮爸爸王金平伊个一个查某囝来，讲来恁甲接来遮大敢好安尼啦。啊，因大儿子，伊讲好啦，啊，昨天甲我带来啦，带遮大汉，大差不多10几年有吧。哦，有人咧甲恁顾安尼，啊无我就敢若无人会咧啊。像啊，阮查某囝就拢伊伫顾啊，伊顾起来啊，阮迄查某囝伊顾的。因摆我都，迄种某死了啊，都无某啊，啊，就带来遮，伊若帮忙我是帮忙真济，啊，人讲的意思，甲咱斗用成家呢。啊，阮爸爸民国47年就过世呐。啊，阮妈妈迄阵可能是改嫁，啊，我家己一个囡仔，啊，所以伊就甲我接去因兜，啊，去因兜遐大，啊，下面遐就有兄弟，逐个斗阵安尼较有伴，啊，去迄落安尼，就是即个原因。做伙啊！750。人人对阮算足迄落，若甲伊个囝共款，无讲偏讲啊，我的囝，你的囝，啊，咱这囡的迄落无。迄阵迄个细汉，伊若无甲咱带过即个时阵，带过迄个17岁，即个有法度出社会，即个中间无甲咱带过。迄段就是对我来讲，就是足大个迄落会甲咱照顾啊。啊，17岁了后，咱有出社会了后，有当囝伊咱的，伊甲咱帮忙即段时间就有影足济啦。吼，即种功德就算讲咱伟大，咱就来就无量要无法度报答伊啊。毋敢去啊，去啊就徛倒去啊。若倒去念面子无要紧的，遐听遐定遐长就害啊。作先莫行，遐老啊啦。啊，当下嘛袂行，要去遐食饭头，一人牵一边，要无就拍落去啊。啊，软咧，啊，别个老伙仔咁白安尼，敢若我爸袂叮当。啊，真正气！我讲永远就毋是安尼。上海无做歹事，迄灯啊挂掉，带来遮放屎。讲啊，安尼活咧，20栋我毋好活遐久啊。伊知影60外岁甲讲，毋好搁甲救啊，好来转啊。讲还要搁甲你救，你好心还袂做着。啊，即摆老啊嘛无法度做好心啊。莫害人就好啊。伊嘛毋要讲，我眼看伊做嘛该吼，多几多钱，毋要。真个说阿哥叔伯啊阿哥，也本用做个地尾本塞条跌倒吼，伊新转血咯，也不开人毋敢问老牙用爱。7条杜连的，阮啊连规个拢血，7条杜连啊伫阮3呢，老阿妹伫阮3，毋强，毋要强。上次人从个都喊伊去，伊要去停开剪嘛该拢喊伊去。啊，倒面呢，伊都讲较大细的毛爱呢，都喊别人毛的教房主啊讲安样慢剪，安样慢做安尼。第一次做的时候就是34岁就跟阿嬷了，阿嬷那个时候已经87、8岁了，跟他一起做一个棺材的师傅，
他就跟他讲说啊你那么老了，你一定要传一些那个徒弟。可是阿嬷不是没有教，阿嬷教20几个人，即使到要入殓的时候，每一个人都不敢，因为入殓一定要去摸大体嘛，每一个人都不敢。高毛给毛巾，他80几岁哎，用红的，哎60几岁下去就是用黄色的，嘿。这就是伊嘴爱互伊甘金甲甘银，他随便不能跟世人讲话，他的嘴巴是甘金甲甘银的，对阿嬷学的啊。头一个咧学是甲阿嬷斗做衫裤，要放伊棺内底的物件，这拢阿嬷家己做。后尾啊，慢慢阿嬷就教你讲，哦，棺内就是爱款啥。当初拢阿嬷教互我听，就讲哦啥物叫做啥，啥物爱叫啥啊穿啥，我家就紧听安尼啊，你爱会记哩哦。外面的不怎么做，他们都是简便的啦。有一些礼仪师来，他说：“哦，恁较功夫，恁拢有分迄个那拢有分啊，对啊。”我讲阮共做这就是爱共分啊。无有的知道的，伊会甲咱骂啊，对吧？讲你都唔捌，你来共做这。咱要出事的时，咱拢会甲佛祖借伊的财库来，咱才有法度来出事嘛。要做去食，要做好嘢，人要迄落啊，迄就是咱家借济借少啊的关系啊。这咱往生啊，咱就是爱还他，第一次接触的就是发生车祸的，每一个人有看到，大家拢甲我讲。哦，迄足恐怖啊！迄安那呢？结果我第一次去甲阿嬷去，因为回来嘛，叫我靠阿嬷，我怎去载阿嬷过来甲伊洗，甲伊换衫，拢甲阿嬷斗3工。阿嬷讲，回来问我一句话，伊讲吼，你会惊无？我讲袂啊，我感觉他走得很安详安尼啊。伊讲安尼好，过来你就是对我做。过来开始拢有迄个，人这毋是先靠阿嬷，是先靠我。伊知影我会开车会去载阿嬷，应该是咱的命爱做这吧。阿嬷伊讲服务甲呢，后壁没有人传承嘛是袂使的啊。我没关系，咱下去尝试看看。如果咱的命会当接受，我就继续做啊。若如果不能接受的话，咱就是无缘呐，对吧？我退休的时候甲伊样，是放假啦，方便啦，无得外口叫啊。讲你爱学，我老啊吼，找，电脑教。无去吼做剪头，也做迄个环保的物件，逐项爱做好伊，也摕着都爱甲讲，你点摕着伊袂晓用，这是无了，迄个。这无成功袂晓讲。
到某店某店，互你假是到肥拢知的呢，啊，就浮起来。啊，你三不五时，要怎顺时，我来无声去无影，莫互囝孙仔惊。感情番，伊有生男生女，咱无音好搁甲搭的啊。啊，遮上尾啊，咱就是用一个感情番互伊。他在极乐世界啊，伊就较打莲花啊，啊，福禄寿全啊，这样子。这张纸是？这张纸是这个做事的爸爸较早画互阿嬷的。啊，阿嬷伊叫阿嬷讲。你会晓画，你就照这个图来画，照这边来画。啊，袂晓画，上简单的，就是画安尼就好。嘿，袂晓画，你就是画安尼；爱会晓画，你就是画安尼。嘿，所以讲，这张已经足补啊，已经好40年啦。往生的啦，拢义务的，所以阮阿嬷会使风声透到几啊钟头去啊！人家你也问讲，阿上五婆，逐个也捌。你啊透到德家乡、梅山乡，逐个拢也捌。过几啊钟头的，几啊乡的呢。啊，阮阿嬷你共做拢足功夫。伊像往生穿啥物几岁，爱穿几偌济衫，啊免啊穿，啊是免啊做，拢足功夫。人拢讲阮阿嬷你做足功夫的啦。袂讲啊，乌鲁落济，逐项省，逐项免。阮阿嬷袂。我觉得他是用一种很那种怎么讲，很善良的心，这样子那种心态去服务人家吧。他觉得人家走了，就给他一个很有尊严的这样子。咱要出去之前，甲查伙讲招个裤，吼，咱即个爱行伊。啊，甲遮个囝囝孙孙才袂欠人个苦哦。叶皮，啊，甲夹落去，啊，感情番甲夹落。我有生男生女，但伊无啥好考答你。啊，感情番互你，风来地风，雨来地雨，手办飞机，脚踏莲花。你分头，也分尾。这感情番互你，你有生男育女，吼，无音好考答你，吼，感情番互你，风来挺地风，雨来挺地雨，脚踏莲花，手办陶机，吼，你分头，才会子孙分尾，分来好做家伙。我们村子里比较不方便，如果有人过世啦，还是怎样不知道的，他第一个打电话给我，我一定把身边的工作我一定先放着，先去看需要我帮忙什么。其实我是觉得阿嬷的精神哈，真的还不错。你看她愿意去帮助人家，不会想说我今天这个钱我没有赚到，还拿钱给别人。有很多人当然是有钱赚最好了啊，可是他不会，他看钱不会说看很重，他都嘛教导我们说，我们有能力的话，尽量去帮助别人。你做阿太，你要去还去吗？就得还去了，做阿太都老了，快死呀！俺都90人了，啊，我是去救。大家买行这条路，还唔要行。
因为少年，做个艰苦的，生囝也要叫，死也要叫，啊死的出去较紧来个，怎样要断开哦？啊现在这囡仔也要出世，迄阵也无车路啊，走，生死嘛咱，要断开就甲搬铺啊，搬咧放好，要到个，啊来共生囝，啊囝生好咱过来，迄个无一样。网友我做兄弟啊，啥手也开，脚也开，也袂惊，啊，你较好心，老母娘会来带转去。你若做晓做恶，老母娘就无来承认哦。阿婆，你做爱做好事。啊妈毋伫学去嘛？没有，我妈唔伫哦。啊毋伫学。应该会一样做爱做好事情。你好心又做歹心，无落去参斗。做细娘啊，伫遐等。你后摆安那死哦嘿，好啊好啊，啊就该因啊。啊人哦，一项生，10项死，水疗的啦，吊刀啦，倒刣着啦，网山、村子啊，拢有做。袂做生就成做死，你后摆要安怎死哦？啊伊就开声。好啊，好啊，迄毋是哭的，迄因的做细娘吼，好啊，好啊，安尼。哦，你后摆要安怎死哦？嘿，好啊，好啊，迄毋是嗷啊嗷啊的，迄个好啊，好啊。